面对2018年多项加州新法上路，更严格的大麻贩售与移民管制，美国华人该如何来因应呢？位在南加州、专精车祸人体伤害与赔偿的华明胜律师事务所，特别推出了强大团队，要替华人来争取最高的权益。华明胜律师事务所，恭喜发财！立起名声响遍南加州的金字招牌，华明胜律师事务所不止超级大海报，远远就能看到两位知名律师。新春狗年，关心华人社区更是祝福满满。恭喜发财 ，Happy New Year， and thank you to the Chinese community for all of your support。跟各位拜年，那我在这边恭喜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胜意。不止法律专业备受肯定，面对加州新法上路，目标全面保障客户利益，华明胜律师事务所更打造起强大的服务团队。恭喜发财 ，and 新年快乐，谢谢你们。恭喜发财，我们专门经营那个人体伤害、车祸、移民、工伤跟刑事辩护，跟那个商标，如果有什么的需要。有什么的问题，随时跟我们查询。谢谢大家的这个对我们律师事务所的爱护，恭喜发财！强调服务社区经验超过33年，且拥有的移民法律团队已经横跨全美50州，深切了解华人需要。观众登记法律咨询，请上华明胜律师事务所官网。华明胜律师事务所，恭喜发财！东文新闻团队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